但做了之后才发现完全不是这回事，所有人都没有做 podcast 的经验，才发现进来了之后找不到客人。大家是很喜欢看一个很像素人，但是可以跟到就是可能原本离大家很远的这种来宾，然后有一个这个跨世代的对谈。我们访谈其实就是一直在洞察来宾的美，真的这个东西是对你有帮助，然后我也可以交付给你，至少我的经验也对大家有帮助。对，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可以比较 work。好，各位大家好，今天呢非常开心邀请到我们访谈界的翘楚查理，他是我们查理的创业化合物的主理人。那他也算是台湾目前现在的一个访谈节目，专门访谈一些老板啊，或者一些创业家。我觉得算是访谈的最好，而且最深入，而且你也是最后挖人家的一个创业经历的人，也很开心能够邀请到你。感谢瑞敏哥，我知道这个帽子扣的有点多。当然，对于查理来说，当然我之前也上过你的节目嘛，那也很感谢，非常好，很感谢你，因为最主要是访谈能够厉害，所以反馈才会那么好。我那次上了查理的访谈的时候，我会觉得查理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专长，就是他很能够让被访谈的对象，讲出很多可能平常不会讲，或是很多他真正心里面所想的事情。那这样连带呢，也可以带给观众很多的一个学习的一个机会。对，所以那今天呢就反过来，因为你都是访谈别人嘛，那这次我们来访谈看看你。我认为访谈节目近期来说这几年可能从美国开始啊，很多有些人他访谈一些大老板相当的成功。对，那台湾来说，你是什么样的契机那个时候会开始成立查理的创业化合物？因为我们是先做录音室那个生意嘛，对，我们录音那个空间，然后所以那时候比较像是空间稳定了，然后因为我们是先创空间，对，然后这个生意稳定了之后，然后在这个过程其实会跟很多的前辈学习，就是去问他们说，事业经营的一些问题，或者我们遇到的状况，对，然后他们可能讲个几句话，对，然后我就原来就这样子，就是因为毕竟前辈们都创业很多年了嘛，对，这些坑可能他们以前就踩过，对，所以那时候我觉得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在聊跟他们请教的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收获很多。对，但我其实有一些相关的资源，但就会觉得说，是不是可以让它记录下来？对，也帮助到更多的人，让可能创业的比较新手，大家可以少踩一些坑。所以那时候有一个很大的契机是这样，然后就来开始做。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点是，那时候我们录音室相对稳定了，然后我也在找还有什么其他事情可以做。对，然后又随着那时候的IG 的 Reels 爆发起来。对，所以就是现在国外 video podcast 已经行之有年了，对。那台湾我们看到只要有剪短影片的流量，其实都会很好，对。所以就觉得好，那我应该赶快来做有影像的这种 podcast。所以那时候就是众多原因之下，就赶快来开始，其实确实，因为第一个你的那个录音室的空间，我们上次有去嘛，其实很棒，而且它都是在台北市区的啊，对，所以对你来说这是一个无痛的一个创业嘛，因为你本来就已经有一个录音室是在租借给别人，对。那个时候你那录音室在你还没做这个的时候，之前都是什么样的族群会去租那空间呢？也都是创作者，不管是 podcast、YouTuber， 或者是像我们那边就也很多网红艺人的客户，因为只要有访谈的节目的需求，大家就会需要有一个这样子的空间。我懂，所以很多可能是他本身不是专门的访谈节目，但他可能是有些单元是要做到访谈的，对，然后他就会用你的空间。那包括 podcast 也是，对，一直都是这样。所以你就是等于你有了这个空间，你就可以在背后观察这个商机了。没错。如果说每天都买，你就知道，这块族群越来越多了，对不对？而且你也会观察他们抛出来他们的一些效益嘛。对，所以那很聪明然后重点是你就不缺访谈者啦，因为这些人就已经可以当你的第一波访谈者。有些是录音室的客人来的，没错。对啊。所以这个创业的商机跟敏锐度算是非常非常的好。没有，就是边走边看啦，一开始也没有想到。对啊。那你是什么样的契机会租下那个地方做录音室啊？因为那个录音其实我跟我有 partner 一起的，对，我 partner 是做包租代管的，所以一直以来都有在做空间租借相关的生意。了解。对，那我是门外汉进来跟他们合作嘛，对，那只是我过往可能有一些自媒体的经验，然后就想说可以把他们的专业跟我的专业做一些结合，对。然后那时候刚好朋友在SoundOn，就是 Podcast 在 hosting 的平台工作，对。然后就讲说，原来其实市场上有这种 Podcast 的录音室，对。啊，原本我们是完全不知道，我懂。然后才去考察完之后，好像真的是一个生意，然后就想说好，那就可以来试试看。因为对比以前他们做包租代管，
出租率可能都是90%多，对，因为就是比如说我们今天在外面租房子嘛，一签就是1年的合约，对，所以合约快到期了，那其实他们就会找新的房客来补，所以那个空窗期很短。对，那时候我们想要做这个生意的时候，去算了一笔账，对，会觉得说，出租率我们以这种小时来做单位嘛，然后营业时间再加上我们的使用的空间，对，出租率如果有2成，对，我们就可以打平，就是管销跟人事。3成就可以赚钱，那肯定就很赚啦。对，那是不是觉得应该是一个好生意嘛？所以我们就马上投洗了，就下来做。但做了之后才发现，完全不是这回事。第二是我们没有，我们所有人都没有做 podcast 的经验，我们都是做空间的。对，都是做这一块。然后发现进来了之后找不到客人。因为我懂这个族群，它不是像你开餐厅、开饮料店，我懂，就大家来，朋友都会来捧场，对，就我们一堆朋友来了，但也没有人变成我们的客人，因为我们不是创作者，周围自然没有创作者的朋友，都是商业上的朋友，我懂，然后反而就变成是前面这一年半非常非常的辛苦，就是现金流都是负的，然后我们就是死撑活撑到后面才把它转正，然后到现在可能过得还可以这样，肯定可以啊！你们现在那个空间，就算是撇开你访谈节目的这一块，你那个空间一定是已经有获利了。有。那你有想过那个空间要再开第2间吗？比较佛系。我觉得空间生意不太好做，了解。对，因为我的能租的时数就这么多嘛，对，然后又有热门时段，对，所以其实热门时段都被租满了，热门就算再便宜也不见得有人来。我懂。对，所以变成是它的那个天花板的营收的天花板就很明显就在那。那你等于那个空间大概做了1-2年，开始赚钱，然后看到商机，你就开启了查理的创业化合物。那查理的创业化合物刚开始应该也是很辛苦，超级辛苦啊！我们是就我也是素人嘛，对，然后所以周围就是回到刚刚做频道那个初衷，对，所以我就开始找我周围创业的老板朋友来聊。那时候就是从周围的朋友开始聊嘛，对。那你说聊完，我们大概做了半年之后，就有到 Apple 的创业榜拿到第1名 ，Apple Podcast。那很棒。对，所以那时候就是等于是这里拿到了第1名之后，我用 Apple 的帮我背书，对，再去邀约可能原本离我很远或者不认识，就是开始做陌生开发。跟我们主持人也是需要很多的业务跟 BD 的能力，没错，所以我们就开始寄各种的邀约信，然后就开始换到了一些可能30-40万，然后也100万的网红或者是 YouTuber， 对，就开始愿意来上频道，对。然后我觉得这种节目，访谈节目就是大家就会看你的来宾有谁嘛，就是你就算是一个素人，那如果今天我是一个素人，结果我访到张忠谋，对，大家就觉得我超屌，对，所以我觉得那个是慢慢换出来的，对，所以从一开始都是自己的朋友，对，然后都开始陌生开发，开始有一群原本不认识，但是也都在市场上很知名的来宾，对，然后后面又开始变成是慢慢的找到一些新的商业模式、新的合作，所以我们后来就开始跟比如说会有广告代理商，对，然后会有比如说各式各样的开课线上课程的平台，对，就都变成是长期合作的 partner。我懂。所以等于刚开始的半年，对你来说也是养经验啊，不管是访谈的内容啊，还有你要怎么跟来宾去做，节奏上也是，对。但我们其实撑了1年半。撑了1年半，对，就是实际可能开始有获利，大概1年出头吧，我们就开始找一些因为我们自己没有产品嘛，对，所以就开始说，来宾如果有产品，我们帮忙推广，那可能会有一点点的收入来源，但都没有很稳定。我懂。然后直到大概1年半左右，我们才 YouTube 从0到1万订阅，对，然后隔7天就2万，然后再加1个月，17个月啦，所以18个月大概就破3万，然后在同年的23个月左右就破11万，就2025年1整年就从1万到11万。对，所以稳定下来是破万之后，开始上岸也就是成效都好的，对，然后开始大家也比较关注到，然后那时候也出了几支爆款，就是我们一个小小的频道，然后出了一支好几十万的访谈内容，对，然后反而就比较出圈，对，然后就被大家看到，对，然后所以这就是机会才开始变多，但前面1年半就是载浮载沉，都鸭子划水，花了非常久，我懂，对。但是如果没有前面1年半的坚持，也不可能有后面的阶段啊，没错，而且还有，我觉得人生很多的经历是，就算如果让你在前3个月或是前半年就出了爆款，后面也未必能够那么稳定。确实，我们就一步一脚印，慢慢稳扎稳打的走过来。坦白讲，我觉得2025年就算是你一个起飞的一个阶段，过10万了以后，它就等于这个起飞的阶段。但那个时候，我觉得在2025年还有一个很大的关键，就是那个时候的线上课程也开始陆续的蓬勃发展了。对，所以这刚好就可以1+1大于2。对，我们搭到这个生态系的一个角落，被大家带起来了，这样。对，但是2025年的这个风口
也是要你在2023年就耕耘了，加入，对，他才能够达到这个。对，所以成功是不是运气好？是啊，就时机也很重要，真的时机很重要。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什么东西会开始火？对，但是你事前先准备好，让自己当运气好的时候有这个机会，接得住机会，可以搭上这个飞机。对，那你认为在这一块，不管是开课啊，或是访谈来说，因为陆续后面也越来越多的访谈节目，对，所以你觉得这个圈子会有一个饱和的问题吗？我觉得自媒体产业，对，它不是零和游戏，对，所以观众他可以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订阅 Ravi 哥的频道，也可以订阅其他的访谈的频道，对。但最终，我觉得大家因为时间注意力都是稀缺跟有限的嘛，对，所以我觉得一定会被稀释，对。但他可能就看我看久了，他还是习惯看我的，对。那如果有后起之秀，他可能觉得更好，那他可能就会转去看他的，可是他偶尔还是会回来看我的嘛，毕竟我们如果邀到一个像 Ravi 哥这样的来宾，他们又愿意回来看，对，而且我们有签独家嘛，所以我不能上其他家。开玩笑的，对，所以就变成是说，其实对于观众来说，多选择其实是好事，对，因为访谈我觉得他也很吃这个主持人跟到底来宾是谁嘛，对，所以像如果我觉得能够瞬间成功，或者我们的成功可被复制，也有验证了，对，就是你直接找来一狗票很有名的来宾，对，但然后他基本上保底的流量就会存在，对，所以我觉得在这个业界，我们其实也会让更多的人一起来做，我觉得是好的，对，就代表说有更多有价值的免费内容，对，是会被更多的人一起传递出来的，对，只是到后面也会有一个状况，就是怎么访来访去，好像都是这些人，就是这批人这样子在不同的节目轮流转来转去，对，所以那对我们来说，我们就会想要去开发更多可能大家比较少碰到的这种来宾，就是他在自己的产业做得很好，对，可是他不一定平常会喜欢在外面宣传，因为这种大老板超级多，对，那怎么样变成是我们其实有一些其他额外的价值，对，然后邀请到他们来，我觉得就可以对听众原来有很多很厉害的人是他们本来不知道的，而不是都是线上开课或是干嘛，然后是大家有这个需求，没错，我觉得那个就也是我们在规划跟我们在想的一些新的视角。当然还有就是说，访谈的功力也很重要，因为你的访谈，我觉得有个最大的厉害的点是，你很清楚访谈者跟被访谈者的一个关系，角色关系，你能够把自己当作是绿叶来衬托，是啦，对，你的来上你节目的来宾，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所以很多人会愿意来上你的节目，这是一个关键。还有你问的问题是成功企业家听得进去也想要回答的，就是让人家感觉你是一个很虚心想要了解每一个人不同的商业模式的一个感觉。对，还有就是我们要如何找到在业界各行各业很成功的人，但他愿意来跟大家聊一下。但我觉得以我的建议来说，其实这个最大的诱因不一定是你的流量有多高，或是课程，或是有的没有，那些都是其次。这些人他看重的就是帮助人。其实他讲他的一些这些创业理念或什么，或是你刚刚透露你下次要访那个大人物，他根本你觉得他钱流量有差吗？我完全不缺啊，完全不缺的。所以最主要是能不能够帮助到一些正在创业，或是已经创业很久，但是没有办法有所突破的人，这个会是他们相对来说更想要做的事情。对，我觉得我们就刚好搭了一个桥梁，对，或者是一个平台，因为我觉得大家蛮喜欢看我跟就是创业前辈们的互动的，没错，因为我们就是一个素人，或者是你说小屁孩也好，因为毕竟你不是小屁，绝对不是小屁孩，你是一个小书生，小书生，不要讲小屁孩，小书生，温文儒雅的小男生，但是我觉得讲温文儒雅的小男生，对，所以大家是很喜欢看一个很像素人，但是可以跟到就是可能原本离大家很远的这种来宾，然后有一个这个跨世代的对谈，对，然后中间就会有很多的火花，没错，然后也是因为这也是我们刻意就是我们访谈其实就是一直在洞察来宾的美。放大来宾的美，所以我们访谈我不是主角，没错，因为我不是一个强势的主持人，我也不是说我有30年主持经验，所以我有很多自己的观点要在跟来宾去辩论，或者是去那个，对的，所以我们反而是在放大来宾的美。但这个时候这个频道这种调性一开始就很劣势，对啊，因为大家完全记不得我是谁，没错，然后就是只看说这个来宾他可能有兴趣他再来看，对啊，对，但慢慢的我觉得走到现在就变成是有点倒吃甘蔗，对，就是大家也会记得我。
但是同时又会知道，我们这种访谈的节奏是舒服的，对，然后笑声蛮北蓝的，但有些人很喜欢，有些人会觉得很刺耳。可是我觉得这个就是我自己在跟前辈请教，这个是一个很自然互动的过程，而且我们这种自然的互动会让受访者觉得，那个情绪价值给的很够，对啊，然后反而他们会愿意讲更多。没错，我觉得这个就是有一好没两好，可是我们就是一直做着我们舒服跟擅长的事情，对啊，然后让这个飞轮慢慢的转起来。对啊，我觉得这很重要，而且你刚刚讲的有一好没两好，其实我觉得没有没两好的事啊，你不用管它，重点是就抓准我们上次聊的 TA 嘛，你锁定的 TA 是谁？不是你的 TA， 你管他讲什么？啊，对啊，所以我都看而已。所以说，你主要还是希望有好的内容，而且能够真正帮助到人嘛，对，进而获得你该获得的东西嘛。那你再看接下来的2.0阶段，会有什么新的风口出现吗？我觉得我一直把现在啦，其实把节目当成是一个交朋友的平台，对，所以其实我想要认识哪个产业的老板，或者是我真的有一些需求，比如说我们年纪大了，我们可能会有很多医疗资源的匮乏，或者是相关的需求，对，那我其实就可以开始访问不同各式各样的医生，对，但我觉得这都是 for 我个人的 purpose， 就是它就是一个钥匙，我懂，对，然后我很容易去换到很多的东西，对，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好处。所以这也是我频道很早期就有一个也是创业30年以上的大前辈，就跟我讲的一句话，我记到现在。对，他说我们频道很有价值，那因为媒体是最不公平的竞争力。对。因为所有不管你在哪个阶段的人都需要媒体的资源，前提是你的媒体资源是好的资源，不是新三色乱七八糟的。对。那当今天这个门票你持续的累积，其实它就会变成是很多的入场券。没错。因为就像我们刚刚开录前也聊到很多圈层的东西嘛，对啊，就它就变成是一个入场券。没错。就虽然我可能跟那个圈层的人差得很远，可是当我有这样子媒体的影响力，我就是有一个不公平的竞争力。对啊。所以就那句话就影响我到现在，就是为什么我们对于来宾的值会越来越重视，因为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是爱惜应该说我们是爱惜羽毛的人，我们不是为了追流量，而就让可能谁都可以来我们的内容上面去分享，因为毕竟我们也需要照顾信任我们的观众跟听众，所以我觉得它就是一个自己迭代出来的模式。那回到刚才提到2.0，我觉得。但国外做的最好就 Acquire，那一集访谈光一个片头业配就可以收，我知道几十万还是反正很多的钱，对，但所以我觉得未来可能那个模式会变得比较健康，对，因为当然我们访谈是深挖一个人的成功，对，但我们广告内容不见得要跟他直接相关，对啊，这样对于观众来说会更加的舒服，对，不然确实有人会觉得，我今天访这个来宾就是要来卖课的，我懂，那他们可能会有一个天然的防线，对，那当然另外一个角度是，如果他没有开课，我可能也要不到他，因为他就没有宣传的需求，对，所以怎么解读其实也都可以，对，但是我觉得我们也会想要让它变得更多面向，更多元，然后至少从我们的频道我们也聊过嘛，就是未来的高尔夫频道一定要邀瑞比哥来，那这个是我们的2.0，但是不是行业的2.0我不知道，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喜欢打高尔夫，我懂，对，可是对于我们来说，它就会是一个我们很想要去深耕的内容线，对，然后再去展其他还有很多的可能。你说课程也好，或者是背后的商业模式，其实真的可以玩的东西太多了，没错，对，但是就是我觉得我们也没有急着要变现或者是怎么样，反而就是让这个缘分跟这个世道推着我们往前走，对，然后就像 Eric 哥讲的，运气会。就是当你人的势能是好的，你的运气自然就会好，没错，你就会有很多的合作机会。就像刚才我们在聊那个去日本打球的事情，莫名其妙我2天前认识，是你的好朋友、好兄弟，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很莫名，就是这样。从我认识你到现在，还有观察你的所有的商业模式，就是你是属于随时已经把自己准备好的人，但是你对于很多的成果或者是成效，你是属于无欲则刚型的。所以那这个是一个其实创业或者在商业模式很重要一点的是无欲则刚，不是说我对赚钱没兴趣，不是这样的。其实无欲则刚的人，他是拥有最大的野心，因为他知道如何到达一个频率，是你无所求，那这个时候就会变成人家求你。所以你现在做的这句话很深你就被看透的感觉。所以这绝对是对的。你很重要的一件事是你很慎选访谈来宾，这是一个责任嘛，因为你要对得起你的这些长期忠实的观众，对，尤其这一次，其实以前因为当然我没有去看你我会去看你其他影片完整嘛，我都会看，但我不会去看留言嘛，因为留言不干我的事嘛，对。
但这一次因为有上了节目，所以我会去看留言，我才发现哇，你的观众也太珍贵了吧？就他们是真的会好好的去看，然后写下心得报告，然后真的是有那种，你听得懂我意思吗？就像是老师说，回去看这本书写个心得的那种概念，他们是真的会有启发的。对，所以你选的访谈来宾就对他们很重要啊，因为你如果选到是会把他们教坏的，对，那对他们人生是不是有很大影响？但是你如果是选到是可以把他们教对的，真的是可以帮助他们很多。那我们上次聊过，人要有所成就，最大的关键就是你要得到来自于其他人打从心里的感恩嘛。所以你就在做这件事啊。你好好选访谈来宾，你的访问功力又那么好，确实能够挖到很多是真正能够帮助到看的人的。对，每天会有几万人、几十万人看到你的影片，然后他学到的东西，并且运用在他的商业模式上，他也造就了成功，或者在他人生上面，是因为看了你的影片，打开了成功的钥匙，他会打从心里面超级无敌感恩你。重点是他没有花钱，但你得到了他最大的感恩。我觉得很看好你接下来的2.0项目啦，而且会循序渐进的。那你会认为，比如说2025年到现在2026年，我认为是一个线上课程很大的一个风口。那你怎么看线上课程这一块呢？说实在，我也不晓得它可以持续多久。对，因为毕竟现在真的是百家争鸣嘛。对。然后课程越来越多。对。那对于消费者来说，有点可能也会疲乏，或者是他更多的是大家买了之后并没有看。对。但我觉得另外一个角度是，我们买课或是买书的原因，其实在买的是我读它的概率。对，我看它的几率。没错。我今天如果都没有买，我这辈子可能这个知识完全八竿子打不着。但我今天在优惠期间我买了，哪时候我想到了，对，我以前有买这个拿出来，可能那个时候对我当下是超级有帮助。没错。所以你说这个事态会怎么发展？我们也在看，因为毕竟我们也算是像课程生态系的一环。对，我们是有点像是行销的推广者的这一块。对，那但我觉得大家也都有意识，然后也在做更多的转换。就以前只是把课开出来，对，现在是大家在追逐的是课开出来了之后，真的帮助学员拿到结果。对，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看好这个啦，因为毕竟，现在因为线上课程的关系，知识变得非常的容易取得。对，那甚至有 AI 之后也是一样。对，那当然就是我们如何跟老师或者跟这些平台，大家都是一个好的关系。对，然后我们也可能不仅止于现在的合作模式。对，其实未来有很多。没办法想象的东西，可能随时会出来。对啊，因为瑞比哥自己也有开始做可能顾问这一块嘛。对，我先帮你讲，对，当然有需要找他。对啊，所以很多东西很难说嘛，对，很难说。像国外的线上课程也跟台湾这样子吗？还是台湾算是很强的？台湾我觉得算是很特别的，因为国外其实很多免费资源。对啊，你说哈佛，你说那个很有名的加速器，对啊，就那些其实很多都是免费资源了。对，可是它就是否小众或者是外语，对，它不见得是大家能够 reach 到，或是看了会把它读懂的。欧美我不确定，但中国的线上课程就发展得很好，很好啊。但是他们现在也面临到就一样的问题嘛。对，就它会有个高峰期，接下来就会对，然后就会，但其实你会看活下来的就是那几大平台了。对，那几大就是它就是稳定在那边，然后消费者还是有需求。对，因为毕竟知识是投自己最好的方式嘛。对，然后你什么一命二运三风水是什么4季的5读书之类的，所以这个东西还是有它自古以来华人市场的一个价值所在。对，那只是最终留下来的可能就是几个山头。对，但至少它不会过得太差。对，然后大家也现在一直在拓展很多海外的可能。对，所以其实现在大家开课老师不是只有局限在台湾了，很多是韩国的、日本的、美国的。对，甚至也有人把哈佛的教授请来台湾开课的。对，所以其实这种东西我们就乐见，因为变得是知识让大家越来越容易取得，我们只需要花小钱。对，然后其实也可以让整个国民的素养，或者是有自我成长心态的人都可以变得比以前更好。因为我当初还在求学的时候，并没有这些东西。对啊，所以如果有的话，我可能现在又不一样，所以这个很难说。对啊，我觉得确实，你讲到了跟国民素养也有关，对不对？所以这是远大的理想，远大的理想。所以我也是蛮乐见现在线上课程的状态。现在贵的大概多少钱？1万多。看课程的产品类别。对，如果是这种
直接型的线上课程，对，大概就是你说可能就1万多，回到原价就是1万多，对。但现在有更多的是高价课，对，它可能会含一些陪跑的服务、顾问的服务、社群，就是它的时间轴就会拉比较长，可能是1年的陪伴，或者再更久。哦，真的、对，那可能就会到5万多、8万多，可能快10万的，就是现在大概是这种产品类别越来越多。那 Touchful 的 TA 到底是谁啊？就是一般上班族。没有就看课程属性，很多课程可能就是对题目有些是否上班族的，对。那会到我们这边的，就是都是泛商业类的，很多是创业的、经营管理的，对，就是每个阶段的主题都会不太一样，对。但它就是至少对到我们的 TA， 我们 TA 本来就是可能有至少一半是创业家，对。然后有有20%可能是爱学习的人，对。然后20%可能是上班族，未来想创业，对。所以其实每一个族群都有不同的课程是适合他们的。我懂。对，所以我们也不会是一个东西，我确定我可以卖全部，没有，我就是我的受众里面大概有一部分的人，我确定是对这个有兴趣的。对，所以我们自己在合作上也会有这样子的评估。那你未来会有想要做开课平台吗？开课平台我觉得可能会尝试也推一些自己的付费的知识产品。了解。对，那什么时候不知道？对，那要什么内容我也还不知道。对，但虽然就是好像有蛮多人想要推着我出来的，对，但我觉得前提是这个内容要对大家真的有帮助，真的有帮助很重要。对，然后因为我们也不是属于割韭菜型的，是真的这个东西是对你有帮助，然后我也可以交付给你，然后也让你获得，至少我的经验也对大家有帮助。对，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可以比较 work。那你说开课平台，我也可以分享一个，我觉得可以结合高尔夫，我不见得是开课，对，但我可以媒合顾问服务。比如说我们2个打球，对，但同时有人想要认识你，或者是想要比如说透过咨询，对，他可以把我们的球资全部付了，额外再付一笔钱，然后来跟我们打。哦，我懂你意思，就在打高尔夫球的时候，顺便可以跟我聊天。对，然后像我周围，我的好兄弟他也是，就是算是知名的会计师，对，就是平常客户找他都不愿意打，对，都不打。但是如果是找他打球，他就 OK。我懂。所以这个 idea 是他给我的，对，所以变成是未来我们可能我自己现在先随便讲啦，就是我觉得这个会比直接的课程，我觉得，因为如果我们所定的客群也都是可能是0到1、1到5以上的这一群人，对啊，那大家花这个钱，或者原来我这里可以帮他串这个东西，其实是很容易的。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做法。我不知道，还没做。那我觉得这可以直接做，因为这是一个而且甚至是未来你可能那个要用竞标，未来越来越红了以后，对，就是因为你不晓得行情，月付价格，对啊，所以它会是一个不错的一个 idea 哦。对，我也不知道，对，但至少他跟我讲完，我觉得可以，那我之后就跟他一起，因为你说找一个会计师咨询费1个小时就是至少1万5、2万起跳，对啊，对，那但是你包他打球，然后包他干嘛？就是你可能要么付同样的价格，可是你变成4个小时啊，你爱问随便你问到饱，还打完还可以一起吃个饭。没有，而且重点是交朋友的概念，对，而且是用交朋友的方式，不是说你是一个顾问，所以我在跟你请益。这个东西它就可以变成是一个媒合平台，对，然后它也不见得需要规模，因为有时候有些人可能指名要我一起嘛，对啊，如果不需要的话，那它也变成是一个纯粹的媒合，至少它不是那种。大家是为了认识这个人的知识，还有可能跟他有进一步的合作机会，没错，愿意付费，对啊，而且这样子也不是说就是好每次大家会请我帮忙介绍谁，好像我们都要卖人情或者是什么，其实对我们来说就是也会有一些责任跟负担。没有，还有重点是说，对啊，哪有这种永远都要你介绍的？对啊，而且这人脉是你的啊，对，你要我这样你可以啊，你就花钱啊，反正现在有这项目啦，对，就把它明码标价，对啊，至少是愿意登上来的人是也 OK， 就一定都是爱打球的，对啊。对，那变成是说，其实有些资源变得就会串得更快，没错。而且你有了之后，我帮你再约一局，大家要干嘛，其实就更容易了，因为毕竟你们是有一个初步先认识的，对啊，而不是就是你今天想要怎么样，对方也要卖我人情又怎么样，就变成是这个局，我觉得不好走。这可能是3.0，就是2.0开始准备，然后3.0的时候就假 combo。你也是到了一定的阶段，通常会这样。有时候创业就大概这样，你很努力想要达到的。当你达到了以后，难免会懒。男人就是这样。我们之前还有聊过，当你最想要法拉利的时候，是你买不起的时候。对。当你买得起了以后，你的开心可能就是1天。当你牵到车拿到钥匙 ，OK 开回家，还不错。可能再开去打球的时候，怎么有点硬啊？怎么内装有点杂音啊？或者要不要打完球要开回来，怎么有点烦啊？这个时候有自动驾驶多好。
对，这时候冷气冷一点该有多好？我想要安静，排气管那么大声干嘛？男人就是这样啊，你还没拥有的时候都特别好，当你拥有了以后，凸显的就是你在整天想要它的时候没想到的缺点。对，所以那人生创业也是这样，我想要一年赚100万美金啊，我那个时候这样会多厉害，就赚到怎么还那么少，更不够花，要1000万美金，要1亿美金，所以这是男人的欲望是无限的啦，对，一定的，但这个时候的你开始打高尔夫球也好，把球技刚好，你无论如何要让自己很快在稳定90几杆。所以其实今天聊得很开心，至少我们知道说访谈的一个生态啦。那好，你对于现在想要做访谈的人、访谈节目的人，你有什么建议？就先做啊，然后坚持。那在内容质量，不是，或是有没有什么 know how 啊？比如说要怎么练习口才，还是怎样？不，我觉得还好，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主持的风格，所以就真实展现自我就好。我觉得做自己比较重要，我懂，就是你越想要变成谁，其实你就会越四不像。对，反而我一直以来都是蛮做自己的。我懂。所以其实一开始我们前1年半在做，一堆人都来说，为什么现在短影这么红，你不做短影音？我懂。为什么什么你干嘛不这样做？你做那个长影片有人看吗？我懂。对，可是当你做起来的结果论嘛，但我就是做我自己。对，所以我觉得每个人、每个想做访谈的主持人，一定有自己习惯的调性。对，当然有好的，你觉得，你想要把这个东西它的元素拿回来，你也可以去把它融进来。可是你要保有自己的风格，对，不然组成这么多，对啊，那到底你的特色、你的差异化在哪里？就这也是我们一开始很苦恼的。我懂。对，但后面好像是我们这种风格会让来宾舒服，对，然后笑声会让来宾很有情绪价值，对，同时喜欢的人很喜欢，对，所以我觉得这样就够了，对，那反而他就会慢慢的就是确实有人就是，然后也会从很多的留言跟反馈，对啊，就是看到大家的感谢，我觉得这个是给我们在做这件事情一个很大的动力，对，就变成是也有点心理的粮食啦，就是我们知道说我们持续坚持做的这些内容。每一集都可以帮助到一些人，对。那其实这个长久累积下来的影响力跟被祝福的那个流，我懂，是很可怕的。对啊，你就会被推着走，而且越来越顺利。对。但是会有职业倦怠的时候吗？一咪咪，但我觉得还好，因为我是喜欢去认识不同的人。对。但你说倦怠，就变成是说有些合作或者是有些来宾可能真的聊起来没有这么的火，没有这么的有火花。我懂。这种对我来说是有一点点倦怠，所以当然我们就开始会减少这类型来宾的筛选跟出现。我懂。对，所以我们就开始会往不同的领域去发展，领域跟我可能更感兴趣的。我懂。因为来宾有越多我不知道的事情，我就会访得越起劲。对，因为我就可以一直问，一直挖。对。可是如果他讲的东西都是我已经知道的，那自然而然就会就是交流上就会比较有受限这样。对。你觉得？那你对我们的访谈节目有什么建议？你不是拿来赚钱吗？对啊，你是拿来做关系的。对啊，这个东西的价值超级高。就我们会跟很多我们之前的客户讲，其实你来做 podcast 做访谈，可能赚钱，你用你的本业来赚，它当成是你的上层曝光也好，那你把它当成它可以是 BD 的工具，它可以是 CRM 的工具，光这2个就超级有价值。什么是 BD？就是今天我用一个访谈节目去邀可能我想要攻的客户。我想要邀的一些大老板，是不是成功率相对高？对啊，比起你去找他 pitch， 找他约他喝咖啡，我懂。至少他来，他讲他的人生的故事，对啊，那个心房是会卸下来的，对，而且那1个小时直接全部都在你身上，对啊，那个访完的信任度会拉高非常多，了解，自然而然你在聊后面的东西，其实就是很顺便。我懂。所以这是从 BD 的面向，业务的面向。反过来，你用访谈节目去访你的供应商、你的合作伙伴，或者是比如说客户见证，对，你聊你的客户，对于客户来说很有价值啊。今天我跟你这个品牌合作，你还帮我曝光，帮我做素材、做内容，对啊，那它是不是会变成是你更铁，甚至是你未来签的供应商，你未来签的这些 deal，你要谈一些东西就更好谈。对，那再来就是除了客户之外，你的供应的合作伙伴，是不是都可以把它变成是一个 CRM 的逻辑？对啊，就是你吆喝完你的很重要的几个 key account，很重要的供应商，那你对它的价值，因为它的品牌选择可能也多嘛，对，但他会不会就特别记得你？对，那你的东西因为我们自己的经验跟有人的经验都是，录完了，明年的合约就顺便签完了。我懂，就是顺便就是剩下几句话，我懂，可能3-5分钟，你访完1个小时，那我们之前讲的，好，就这么简单。对，所以那个面向不是来自于说，我们做这个访谈需要有很大的流量，需要怎么样？
而是他可以在我们的圈子建立好的关系、好的影响力，而且是可被累积的。所以我觉得谁来做都超级适合。我懂。这确实是一个重点，这是一个隐藏性但是很重要的一个重点。但经营者才看得懂啦，经营者才会 get 得到。因为现在如果说是我们的主业创业是做访谈型节目，其实已经太卷了。但是还好我们是本来就是这就是做好有自己的生意，对。而且这确实是一个想要帮助人，不管是帮助被我访谈的人，或是帮助观众，那进而得到也对我们自己的一种帮助。在业界来说呢？你觉得做最好的访谈节目除了查理还有谁？你不要害我，你不要害我，好不好？大家都很好，大家都很好，对。我们的也不能说成功，我们串起来的这个模式是大家好奇的，对，因为我们是在短影音当道的时代，对，硬做长影音，对，把它做起来，对，而且就整个商业价值是很高的，对。然后也让大家都想要来学习，没错啊，对，那确实也有人学习完又复制这个成功，那所以就更多的人是大家就会更好奇，对啊，实际上是怎么做的，对啊，所以说我觉得也在那个时间点，我们也不能说逆着流，但是做着我输，因为也有人会说嘛，为什么你的节目都要这么长？对啊，那时候大家都在讲嘛 ，Podcast 是大概30分钟就好了，为什么我不要一个30分钟一个30分钟切很多个？对，因为我们也踩过这个坑，对我们以前来说，对，因为我之前做早的节目就有这样做，对，但是就变成是说我是在跟这个人聊天，我在跟他挖掘东西，对，然后他要受限于我这个节目的格式限制，我觉得那个聊得不畅快。也是啊，对，所以讲到很大的重点，人家都来了，然后很多我来宾都不认识，都是第一次见面，这就在这个访谈的这个当下，那他还要配合我这些，没错啊，而且坦白讲，我觉得对于不常被访谈的人来说，其实前面的10几20分钟都在暖身啊，对啊，根本就还没有，可能刚我暖完了就说啊，你说这集到这边，对啊，下一集对他来说，他又要重新 reset 那个，就他会压力很大，对，所以反而是1个小时，我都觉得很多时候我聊10分钟，我在才觉得点差不多到了，然后才更挖更多很精彩的，所以其实这个有点逆着这样子做，然后获得了好的结果，然后反而大家才又更好奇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对啊，对，但是我觉得那个逻辑讲通了，其实就是这样子，对啊，对，但至少是来宾难得来一次，我就想要好好聊很多我想要知道的事情，或者是我觉得对于大家有帮助的内容，而不是去受限于我好像觉得我这个节目的格式就要这样，那就变成是你以前去上电视节目，或者上广播，对，啊 Podcast 就是。因为那些以前都有限制嘛，分钟数的限制啊，你60分钟你只能录40几分钟，其他是要塞广告的，对，那变成是说，因为有这个限制，所以那是传统媒体嘛，对，那新媒体本来就不该有限制，对啊，所以我就是照着自己的喜好去发挥，然后就是坚持下来之后，产生出一个好的结果。但有更多的其实是没有坚持下来，做了1年，因为我们录音室很多客人嘛，对啊，做了1年，做了几十集，然后后面。有可能他在接下来几集会爆，可是他就放弃了，对，他就没有坚持。而且我观察一个比较是能力的部分，就是说你访谈，我观察你是不太看访纲的。哦，对，我不太看访纲，这样比较好啊，就表示你脑袋很清楚嘛。然后就像朋友聊天这样，真正可以聊出大家想听的东西。对，应该说我们也是会给访纲，但基本上我80%不会照着访纲走。可是你有给我访纲吗？有啦，我知道，他们都有跟我要。哦，只是你们没有跟我，只是你可能没看吧，因为以前太忙了。我就不是照表操课的主持人，我懂，你只是给一个大方向。我是为了让来宾有安全感。对，那你像你不需要，那当然我就不用给嘛，早讲我就不用准备了，对不对？对，但是很多时候像我们是商务合作嘛，所以。我就一定要给访纲，因为对于 PM 来说，他们这个是他们的工作之一，他要给老师确认嘛，或什么的。我懂，他们有形象的问题啦。对，或者不能就是好像没在做事嘛。对，所以有些时候我们访纲都是为了给对方安全感。对。但我在录之前，我也都会讲说，反正就是我会顺着我自己的好奇。而且你至少在跟人家聊，人家被你访的时候，不会觉得你一直在看东西。对，我觉得这个差别蛮大的，让来宾觉得你的注意力一直放在你接下来想要聊的东西上。而不是他当下聊的内容上，对啊，对，所以我其实是在聊的这个内容，我会一直在抓资讯，对，就是比如说你讲了5分钟、3分钟，我就会抓我下一个问题要延伸问什么，对，除非是你讲了很多我都抓不到我其他好奇的，我才会拿手机看一下访纲，他拿这个问题来问，才把它抓回来，不然我会一直顺着来宾的分享，一直去延伸很多内容啊，这个东西是我认为最精彩的。
因为这个 say 不了。对啊，因为我也不知道你今天会跟我讲什么东西。对，所以这是那你觉得这是天分吗？有一些天分，但也有刻意练习。那所以简单来说，你是本来应该是说你在录音室成立之前，你就是一个善于跟人家聊天的人。所以我觉得我的认知是从小就有被打开，一直在学习的。对，所以我涉及的面向很广。所以像我从化工 PV 到教育培训 ，PV 到房地产，现在 PV 到做自媒体，对，本来就是一个很跨领域，所以我没有局限在单一领域的专业。了解。就我觉得这些专业对我个人来说都可以放下的。我懂。然后变成是，我就一直在累积不同的能力。那有不同的东西，有不同的话题，我就可以更多人聊不同的东西。了解。但你说我聊什么感情什么，确实可能没这么擅长。但你聊其他以外，那你说育儿我还没经验，我可能也没那么擅长。对。但只要是我有接触过的手背范围，我都可以跟大家聊得还蛮 OK 的。我懂。然后在我做培训业那2年的时候，我也有当内部的讲师。对。所以其实某种程度也被训练，有一定的口条的训练。对。然后在更以前，我在可能求学学生时代，我也是那种就是大家会分组报告嘛。对。我就算都没做报告，然后就会最后被指派上台去报告的那个人，还是你去报告？就我当天看一看，然后就上去胡说八道，也可以过关。对，所以我觉得口条算是我的一种天赋之一。这一定是对。那因为这也不是只有 Ravi 哥这样讲，可能淡如姐也觉得，我可能是访谈20-30年主持人的这种料，但这个原本都不在我的意识之中。我懂。都是做着做着发现，好像真的有这个天赋。对。那当然你说在我们这个节目一开始，我也是有写开场的稿子的，然后我也是会照着念去介绍来宾的。可是后面做个几集，我就觉得这个好刻意哦。我懂。就是好像就是在走一个介绍来宾的形式。对。反而所以我后面就把这个东西就放掉。就我反而是我功课做足了，我对你会有一个基本的认识。对。所以我的开场就由我对你的认识来帮你介绍。我懂。不足的你再自己补充。对。大部分可能就是没有，你已经介绍很完整。那个信任就变成是我在一开场。对，就把来宾的信任建立起来，因为我们可能第一次见面。对。可是当我这样子介绍完了，他会知道说，我是有做足功课的人。对。然后我把他介绍得很完整，那他就会放下很大的心防。这也是之前在另外一个节目没有聊到，就是对于大家就会很好奇，为什么我跟这些第一次见面的人，好像都可以聊得很深。你是一个有做功课的主持人，没错。所以自然而然的，他卸下心防，他也愿意聊得更多。对啊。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我访的过程也没有看访纲嘛，对啊。所以我的专注都在他的分享的上面。其实他会觉得被互相的，对，是尊重的，然后又可能反应也好啊，像我还蛮跟来宾共情的。对啊。就很容易他们讲到比较感性的东西，我是自己眼泪就掉下来。我懂。我忘记上次在你那边有没有，反正很多时候讲到像之前聊赵三者，然后聊那个夜市网，对，都是讲就是台湾这种创业的故事，或者是他们当初怎么去访这种街头小贩的这种很不容易的过程。对啊。他们讲到泛泪，我也跟着泛泪。其实对你来说，你的每一次访谈，其实就像是我们做业务去开发客户见面的第一次。只是差别是在于他们是已经愿意来了嘛。对。那我们知道还要想办法让人家愿意坐下来跟我们聊，但是问题是，就算他们愿意来了，你们还是没聊过天啊。那你接下来的目的就是如何要让这场访谈成功嘛？对。而且有帮助到看的人。对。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 know how。比如说像我访这个来宾，我一定会去听他受访的内容。所以我觉得某种程度很多，我不知道，因为这个是我自己的习惯，我就是一直大量在听这些 podcast 的这些内容。对。所以我就会知道，虽然我没跟他见过面，可是我听他几集之后，我感觉我也跟他变熟了。我懂。我会知道他讲话的风格，他哪些故事，然后他哪些东西是在这个节目讲的。对。所以当我有这些资讯，在我们聊的过程当中，我又突然丢出一个他在某个节目里面才讲过的东西，他不是 AI 爬得出来的。我懂。那个信任就又突然会被拉得非常近，就会一直叠上去，对，所以这也是一个就是有做功课的关键。所以我认为，如果说是跑了很多访谈节目的人，你问他说他最喜欢去哪一个访谈节目，我相信很多人会投票给查理的创业化合物。谢谢大家支持。我觉得很大几率啊。所以今天很开心，我们有机会跟查理聊那么多，那也算是很完整、很透彻的了解了查理的创业化合物，从怎么开始，还有连查理在学生时期的一些情况，他的一个人设是怎么样做到今天能够达到一个那么成功，而且让所有被他访谈者都非常喜欢他，而且也时常，就算访谈过后，我们也时常还会有联系。对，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我认为台湾
的知识圈还好有查理的创业化合物存在。好，这个中了，这个中了。所以既然那么重，你就是要坚持继续做。OK， 没问题。来帮助所有在你的影片下面留言的这些非常干净、非常用心看你影片，而且非常单纯且可爱的这些观众朋友，好不好？好，一起努力，谢谢宇哥。来宾难得来一次，我就想要好好聊很多我想要知道的事情，或者是我觉得对于大家有帮助的内容。我们知道说，我们持续坚持做的这些内容，每一集都可以帮助到一些人。那其实这个长久累积下来的影响力跟被祝福的那个流是很可怕的。